曾仕强解读《道德经》。老子不是一个无政府主义者，不是，他也要立天子，要治三公，因为老百姓也是需要有组织，也需要有管理，所以我们的学问大部分是为政治而立言的。我们现在看到老子第66章，他写的这么一句话：江海所以能为百谷王者，百谷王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天下百川汇合的地方，天下所归往的地方叫做王，人心所归向的那个人，他就叫王。百谷王就是江海，你看江海在那里没有做什么事，可是四方八面比它高的那些水自自然然的它就归向你白骨王，也就是江海。以其上下之，就是因为它很善于自处于最低下的地方，故能为白骨王，我就成为白骨王。老子他首先还是依他一贯的作风，先给我们看一个自然现象。你看白骨王他啥事都不做，他就是会选择好的地方，我比谁都低，然后我的水就广又深，我就成为白骨王。以其上下之，故能为白骨王，这是因果。因是什么？上下之，果就是成为白骨王。然后他就引到人间世来了，是以圣人欲上民，必以言下之。所以圣人呢，他想要居万民之上。你张圣人，是不是你存心要居上？不是。老子说圣人都是不得已的，都是为了责任。这种情况我不出来谁出来？这么乱糟糟的出来是牺牲奉献的，不是享乐，也没有办法让你刮收财物吧。但是我不出来我心不安呢，我职责所在啊，来，他只是不得已而出来的，不是真来的。你看老子整个思想都连贯起来了。圣人不得已而登上大位，那怎么办？那你要居万民之上啊！你们说不要不要不要，你们万民之我居我之上，那这就叫不成体统了、啊。所以你还是要穿了不同的衣服，还是要有坐不同的六驾马车。可见老子都不反对这些东西，他只是告诉我们，你要得到万民的拥戴，你一定要高高在上，但是你要高高在上，你必须要以言下之，你一定要在语言方面，在说话方面，你特别显得谦卑。这就是老子告诉我们，为什么侯王地位那么高，他都自称孤寡不孤，那就是什么？就是在称呼方面，他把自己称得很谦卑。说话方面，你看以前都说天下有任何的错误都在我一个人，不下雨我去求，那个并不是说代表他的身份是卑微的，老像身份卑微你去求人家都不让你求啊，你凭什么你来求呢？而是说你在语言上
你特别显得谦虚、悲难，然后可以感动老天爷。我是为万民而求的，不是为我自己求的。在以言下之之后，老子接着说：“欲先民，必以身后之。”我们常说，干部要成为群众的表率，干什么事都要身先士卒。老子为什么却要求为政者要必以身后之？以身后之真正的含义是什么呢？你要领先群众，你要领先万民，你要给予领导的地位，你必须要什么？要舍身处地，要站在老百姓的立场来想。因此呢，你什么事情都等于站在老百姓的后面。站在老百姓的后面不是位置的问题，而是不与民争利。你老百姓能做的事情，我就让你做，我不会完全收归国营。但是你老百姓做不了的事情，我不能说你看看你们不能做啊，不能做活该，不可以，我国家来做。所以我们一直到现在，我们摸索那么久，我们都知道国营事业有它存在的价值，民营企业有它存在的必要。用什么来分？不是用大小，不是用规模，不是用资金多少，不是，是用性质来分。比如说民生用品，大众所需要的东西，我们不容许少数人控制的，那一定要国营的。那有些事情，你比如说理发店，那一两个人就开起来，你国家去管那个什么？想要领导老百姓，你必须要走在老百姓的前面，老百姓才知道方向，才懂得追随你。可是你在很多地方，你会退在老百姓后面，替老百姓想，然后你所有的设施都让他感觉到，诶，你没有给我们争利，只要老百姓能做的，你政府都不会真的要去做，那老百姓觉得很安全。施以圣人，处上而民不重，处前而民不害，是以天下乐退而不厌。圣人他高高在上，可是老百姓并不觉得说，哎呀，我负荷很重，他没有。因为圣人并没有把他自己的一些苦恼，他一切的需要通通压在老百姓身上，没有。圣王实际上一定要居万民之上，否则你怎么领导？可是你居万民之上，并不像我们所想象的一样的说，哦，你的所有的事情都是分摊给老百姓，啊，你们家所有的东西啊都是怎么样这样，并没有。所以老百姓并不觉得负荷很重，而是觉得你是在替我们谋福利呀，你是在照顾我们呢。处前而民不害，你一下子冲到老百姓前面去，老百姓没有受到害啊，没有受到伤害。因为圣人虽然高高在上，老百姓不觉得他受到压力。虽然圣人突然间跑到前面去，可是老百姓他没有感觉到我受到伤害。是以天下的人都从内心里面很喜悦的把他推，推什么？推崇就够了吗？就开始自动去响应他的号召，然后就自动去配合他的政策。而不厌，不会说你怎么又来了，你怎么新官上把我们烧的这个头发都烧光了，不会。所以同样新官上把火，有受到欢迎的，有受到厌弃的，
都有，一个是王道，一个是霸道。道德经第六十六章紧接着提出了一句惹人争议的话：以其不争，故天下莫能与之争。不争怎么能赢？不争为什么最后得了天下？难道这是老子以退为进的一种阴谋吗？以其不争，故天下莫能与之争。因为圣王他不用争嘛，他跟谁争呢？因为他从来不争，所以天下谁都争不过他。这句话也解释得不好，谁都不想跟他争，就对了吧？你说人家争不过他，就表示还有争的味道，人家根本也没有想到要跟他争，叫做莫能与之争。大家想一想，我为什么要跟你争？你为我们好，我还跟你争？啊，他都不争了，我们还争什么呢？所以从此没有人再争，一片祥和，一片谦让，非常和谐。你一定要领导老百姓，你要走在前面，老百姓才知道我们中文常讲一句话嘛，巩固领导中心。那领导中心要很明显，所以老子所讲的隐藏其实就是明显，要明显你就必须要隐藏。他这个完全跟易经里面的阴中有阳，阳中有阴是一致的，但是外国人他就感觉到你们这个好像很阴谋啊，说不要变要，说要又变不要，说上又跑到下面去，说下又跑到上面去。因为他不了解我们那个阴阳的变化是活的，不是死的。其实我们再三的说明，真的人表面上是占了一些小便宜，实际上是吃大亏的。那你又何必争呢？把争的精神收回来，修修自己，那才是人类大家的幸福。四十一章，老子也讲过：“进道若退。”一个人，当你越靠近道的时候，你越不需要跟人家争。那些跟人家争的，就是不明道理的人啊，才会争。你看，一旦变成得道高人，他是与世无争，他以世为争。他心里想，我已经得到太多了，老天待我已经照顾得太周至了，我再争不是开自己玩笑吗？人家争他也不会动心，因为这个我都经过了嘛。啊，这种现在看起来很好看，到时候都很难看的，那我何必还重蹈覆辙呢？这个不是说言传就可以解决的，这要靠自己一点一滴去领悟，从实践当中了然于心。